庶妹将我灌醉，穿着我的嫁衣，上了我的花轿，与我夫君拜了堂。姐姐，妹妹只是想帮你试试她的真心，我只想开个玩笑。可是我不知道怎么喝完交杯酒就醉了，与世子入了洞房。上一世，我因此大闹一场，以死相逼，顾家没办法，换回了新娘。庶妹失了清白，只能送到家庙青灯古佛一生。婉婉已与我入了洞房，她做妾你也容不下她，无容人之量，极度成性，你也配做世子夫人？明知是错还入了洞房，难道你这世子就问心无愧？我们怨对了对方一生，他纳了妾室生儿育女，却从不碰我一下，让我郁郁而终。若有来生，顾家我必不嫁你。大闹洞房，我为何要闹？他们把日子过好比什么都好。姐姐，都是妹妹的错。我想看看世子能不能认出新娘子不是你。我想着世子那么爱你，一眼便能看出我们身形不同，到时候认出不是你来，岂不更显得他对你一往情深？可是我们不知怎么的喝醉了，入了洞房成了夫妻。这是太傅家的庶女替嫁，还和世子洞房成了真夫妻。我的天啊，沈大小姐的脸都丢尽了。都是婉婉的错，是婉婉不该淘气，不该在今日和姐姐开玩笑。婉婉，你虽是庶女，但是我却一直待你如亲妹。你在大婚前将我灌醉，就是为了穿我的嫁衣换嫁。不是的，姐姐，我只是想开个玩笑而已。婉婉并不想与你抢夫婿，都是婉婉的错。摆明了就是故意的，他还好意思说开玩笑？好好的婚事都被他搅黄了，真让人恶心。要不人家说嫡庶是天敌呀，这庶女好深的心计。玉正，够了，这不过是阴差阳错，谁也不想发生这样的事。我也有错，不该喝醉了和婉婉入了洞房，可如今她的清白身子已经给了我，我自然要对她负责。如今堂也拜了，洞房也入了，不如让她一同入府，你看如何？如上一世一般，他一句阴差阳错，一句事已成定局，就将过错轻轻抹掉，就要将他纳进府里。她是你庶妹，却与你如亲姐妹般，我也不想委屈了她。不如你们不分大小，给她一个平妻之位。我知道委屈了你，反正大家都在，嫁衣也是现成的。不如我们现在拜了堂，今晚你也算入了门，我顾其安也算有其人之福，娶了沈氏姐妹花进门，成全城中一段佳话。世子怎可如此轻松的对我家小姐说出这些话，真令人不齿。佳话，我看是笑话吧。姐姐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一时调皮毁了你的婚礼。如果你还不解气，不愿意原谅妹妹，妹妹愿意以死赎罪。傻瓜，此事我也有错，我必会为你做主，你何必如此轻贱自己的命？玉征，事已至此，我也说了与你重新拜堂，你还要如何？难道要逼死你的亲妹妹才高兴吗？哼，这就是你身为太傅嫡女的心胸气度。我知道姐姐的嫁衣价值千金，我穿的时候万般小心，如今还是新的，还望姐姐别嫌婉婉穿了几个时辰，还穿着和世子洞房，但这也是沾沾喜气，没有什么的。都揉成菜渣了，上面还沾着污秽之物，你要我家小姐穿这个？少在这儿装模作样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你失了清白。姐姐，灌醉我，穿我的嫁衣，上了花轿与我的未婚夫婿拜堂成亲。沈婉婉，这里面每一件事，你敢说你不是故意的，我都不相信。姐姐，我没有。世子，你说喝醉了没看清人，便入了洞房与他成了夫妻。
喝交杯酒可是要掀盖头的。还是说镇南侯府连点烛灯的银子都没有，摸黑喝了交杯酒，所以没看得进新娘的脸？光天化日，你们做了这么恶心下道之事，却还有脸在我家小姐面前一口一个不是故意的。一个说是开玩笑，一个说是喝醉酒，你们俩还真是天设地造的一对，让人恶心至极。你们怕是早就计划好了这事儿，否则怎么可能环环相扣，样样都正好让你们入了洞房成了亲。上一世我大闹喜堂，只为出气，反倒落了下尘，让人觉得我嫉妒成性。加上镇南侯府在外面各种传我的善妒，城中之人都认为我是个妒妇。一个正室夫人拈酸气促逼得妾室出家，这等行径未免太失体面，换做我们是万万不屑这么做的。这一世我才不会闹，我要将他们紧紧绑死在一起。沈婉婉，你以为镇南侯府花团锦翠，富贵至极，我偏要让你费尽心机嫁进来，再吃尽苦头，这个恶果你自己好好接着。对啊，怎么可能喝交杯酒？还没发现新娘弄错了人，这明显就是故意的。怎么可能会认错啊？沈家大小姐和二小姐两个人相貌差得远着呢，说出去谁信啊？能把嫡姐灌醉了自己替家的，会是什么好东西？玉铮，我知道委屈了你，但婉婉是你们太傅府的庶女，说到底也是你的姐妹。如果你觉得委屈，我们侯府愿意重新迎娶，让你风光大嫁，可好？玉铮，你向来懂事，母亲都这般低声下气，你颜面也有了，你还要如何？事情到这一步，也不是我们想的，你反正都要嫁进镇南侯府，如今这样要强，得罪了侯府的所有人，对你嫁进来有何益处？女子出嫁从夫，你就当我提前纳了一个妾室就好了，何必如此斤斤计较？这事便这样吧，等过了今晚大婚之日，我让丫鬟把嫁衣洗干净，再给你送回去。3日后，我们侯府再上门迎亲，可好？姐姐，对不起，都是因为我事情闹成这样。你放心，虽然我比你早进门，我会和大家解释，我们是平起平坐，并未高你一头。我以后也会以你为尊。日中若娶平妻，先进门的一位必是夫家最看重的，这不就乱了套？沈家入女爬到嫡女头上去了。新房我与世子住了，姐姐再住怕是不好。夫君，不如我们再布置一个偏院给姐姐吧，总不好2个新娘子用一个新房。婉婉私心里是希望那新房是世子与我的秘密，毕竟婉婉是在新房与世子成了夫妻。都依你，把偏院给玉铮吧。庶妹替嫁，还取代了世子夫人的位置住到主院，嫡女还要被安排到偏院去，这像什么话？好了，你回去安心等我3日后上门迎娶。姐姐，这次成亲前谁给你东西都要注意了，别又错过了吉时。玉铮，你向来懂事，可不要再闹了。3日后的婚事，我一定好好操持，让你风光大嫁。此事就此翻篇了。玉铮，你若再闹，我就考虑取消婚事了。我们镇南侯府要的世子夫人，是懂事听话又大度的。顾启安，你以为自己是什么香饽饽？我要上赶着抢你不成？我来侯府不是为了抢回亲事，世子放心，我过来只不过是来送婚书。顾世子，既然你与沈婉婉成了亲，那世子夫人便是她了。我与你的婚约就此取消。什么取消婚约？我不过是认错了人，你便要取消婚约？反正2家联姻，世子愿意以庶女换嫡女，我们沈家没什么不答应。如今你们已成了真夫妻，我便祝你们夫妻和美，举案齐眉。
沈玉征，沈太傅便是这样教导你的。因为夫君犯一点无关紧要的小错，你要闹得天翻地覆，让夫君下不了台。谁成亲后不是三妻四妾？不过早晚而已。你只当我是早纳了一房妻妾便是了，何必如此正视，倒叫人小看了你。姐姐，我知道我怎么解释你都不信。如果你真的这般介怀，便让世子把我送到家庙里去吧。婉婉是无福之人，怎么配做世子的妻妾？大可不必如此。沈婉婉，在我来镇南侯府前，我已让人将你姨娘绑了起来，在我酒里下药。如果不是你姨娘帮忙，想必你一个人不可能瞒天过海。母亲已准备将她送到官府，只是不知世子介不介意自己的岳母大人以后会是个女犯呢？你把我姨娘如何了？胡姨娘被打了20板杖，扔在柴房，等天亮了送官府去。二小姐好大的心胸，连大小姐的婚事都敢打主意，抢了别人的婚事，还想好好活着享受荣华富贵，天底下没有这样的道理。你以为自己聪明？沈婉婉，嫡庶有别，不是所有的事你哭一场，假装自己无辜就可以算了的。我的婚事我可以不要，但是我不能让你白算计了。你与世子串通做了这场戏，我成全你们。这样的夫君，我不要了。玉征，不可啊！婚约可是两家联姻，岂能由你如此胡闹？侯夫人慎言！世子如此胡闹，与他人乱入洞房，也未见侯夫人出声斥责一番。我的女儿就不由侯夫人教坏了。我的征儿，发生这么大的事，你怎么自己一个人悄悄就来了？此事自然有父亲、抚亲为你做主。若不是红杏发现不对回来报信，你岂不是要在侯府被人欺负？我倒想不到，我养出一个白眼狼，这样的事你都能做得出来。爹爹，婉婉知错了，你原谅婉良吧。婉婉只是嫉妒姐姐，凭什么她能嫁入侯府，而爹爹却要让我嫁给一个什么都不懂的武夫？女儿不服，女儿也是你的骨肉，凭什么？我没有错，我只是为自己打算。姨娘说了，女人只有为自己打算才能有出路。是我错了，当初你姨娘要把你放在屋里养，我一时心软同意了，没有放在嫡母膝下。如今你被你姨娘教成这个样子，连替嫁给嫡姐下药你都能做得出来。老爷为你定下的骠骑小将军，为人忠勇，你都是高攀了，结果你却做出这样有辱家门之事。沈婉婉，你可认错？若你认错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跟我们回沈家。这门婚事作废，我会跟骠骑小将军解释，重新为你觅一门亲事。我没有错，我为何要离开侯府？我不要回沈家。你只会给我找寒门小户之人，我已是侯爷的人了，我不要回去。好，你既然不愿意回沈家，那我们沈家也再没有你这样的女儿。父亲，侯夫人，这门亲事就此作罢，从今往后你们好自为之。来人，沈家陪嫁过来的下人、卖身契都在沈家，也全部回沈府。门口的八抬大轿，抬大小姐回府。我们沈家的明珠，断不会嫁进这样的人家里，丢人现眼，不堪入目。岳母大人、岳父大人，都是小婿的错。我女儿还未嫁进你顾家门，当不得顾世子一声岳母，别白白带坏了我真儿的名声。顾世子，这天下不是只有你一个聪明人，别把别人都当傻子。你既做得出这样的事，也别怪别人不给你脸面。玉征，走，跟爹娘回家。我的嫁妆，这8抬大轿，100多台嫁妆和陪嫁奴婢原就是大小姐的，和你这个被赶出太傅府的庶女无半点关系。
听说了吗？镇南侯世子昨儿同太傅府嫡女大婚，可入了洞房，却和太傅府庶女有了夫妻之实。这事儿可怪了，庶女穿了嫁衣上了喜轿，替嫡女入洞房，世子难道认不出新娘子？谁晓得他是真醉还是装糊涂？听说世子还要妻妾同娶，享齐人之福呢。想得美！沈家昨天就把嫁妆和陪嫁奴婢全抬回去了，这口气太傅府可咽不下。侯府今儿还得上门赔罪去。玉峥，都是我喝醉了酒做了糊涂事，你别生气，我们的婚约不能取消，我是真心想娶你的呀。何况全城都知你是要嫁进侯府的，如今取消婚约对你名声有损，谁还敢娶你呢？我在这里给你赔不是了，你就原谅我，随我回侯府吧。上一世，他不能与沈婉婉在一起，百般折辱我，娶进了几房妾室为他生儿育女，却从未碰过我一下。若不是你，我也会娇妻稚子，过得有多幸福。偏偏是你，害得婉婉只能青灯古佛，我们两情相悦却不能厮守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就在府里的小佛堂待着，日日念经祈福吧，为你自己赎罪，也为了给婉婉赔罪。而这一世，他如愿的娶了沈婉婉，却在我面前陪着小新要娶我为妻，简直是笑话。都是齐安的错，我已教训过他，哪有正妻没进门妾先进门的道理。今日一早，我已下令给他喝了避子汤。什么时候世子夫人进门有了身孕，他才能解禁出来。我们谷家也是有规矩的，昨日是齐安昏了头了，玉章放心，有我在，绝不让你受委屈。说的比唱的还好听。上一世，他对于顾齐安宠妾灭妻只字不言，只看着那些妾室生了一个又一个，从不提侯府有规矩。如今侯总算是有规矩了，可是世子，你来晚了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今天一早，骠骑小将军已来我们沈家换了更帖，小姐与他的婚期定在下月初8，到时恐怕还要请世子带着夫人来喝杯喜酒才是。沈婉婉本是许给骁骑将军的，可他抢了大小姐的婚事，嫁进你们顾家，他无情无义，世子背信弃义，倒是天生一对。可这世上总要有人讲点信用，我们沈家定下的亲事，自然该由沈家的女儿家。所以一早，我与骠骑将军交换完了更帖，定下了亲事，还请世子回去。如今我已是将军的未婚妻，他性子烈，若知晓旁人要与他抢未婚妻，怕是不能善了。你怎么会嫁给这样的武夫？他如何配得上你？他配不配得上我，我说了算，与你无关。秦昭为人忠勇，重诺守信，比起某些背信弃义之人，不知强过多少倍。你是故意气我是吗？你与我定下婚约几年，早已准备好嫁入侯府，怎么可能会另嫁他人？况且此人还是你庶妹的未婚夫婿，你是太傅嫡女，怎么丢得起这个人？你简直听不懂人话。世子是耳聋还是眼瞎？难道听不明白大小姐说的话？你再靠我未婚妻一步，我便打断你的腿。听闻世子昨晚才洞房花烛，怎么今日就跑来太傅府来纠缠我未婚妻？怎么可能？玉峥怎么可能喜欢你？他喜欢的是翩翩公子，不是你这种武夫。世子在对我未婚夫出言不逊，休怪我不客气。你金娇玉贵的，何必动手？这种人，让我出手就行。我秦昭的未婚妻，不是谁都能智慧的。世子若是觉得镇南侯府能护你周全，大可以再说一句试试。向玉峥赔罪，是我失言，是我的不是。
跑得比兔子还快，还是咱们未来公爷厉害，就说了几句话，连手指头都没动，就把人吓成那样。手打疼了没有？夫君，怎么了？太傅府那边怎么说？玉生，她要嫁给骠骑将军秦昭了。天啊！沈玉筝居然要嫁一个我不要的武夫！我自幼被她压了一头，她是嫡女，我是庶女。从小到大，什么好东西都是她的，好衣服她先挑，好首饰她先戴，连嫁人，她嫁洪门世子，我只能嫁一个什么都不懂的武夫。如今我终于也扬眉吐气了一回。她沈玉筝，堂堂太傅嫡女，居然要嫁我沈婉婉不要的人。待她大婚时，我必要回沈家去看看，给我那好姐姐送嫁添妆。姐姐，你嫁给秦昭日后是要到边关去的，妹妹特意为你订了这油膏，到了边关用得上，别吹得脸皮都裂了。到时候回京城，我们可不敢认的。我如今虽不是世子夫人，但世子院子里只有我一个女主人。就算你是嫡女又如何？那武夫哪里会疼惜人？姐姐到时候别学得跟他一样粗鲁便好。口口声声说武夫粗鲁，自己巴巴的抢了姐姐婚事给人做侍妾，倒不觉着自轻自倦。听说那武夫性子硬得跟石头一般，哪像世子会疼人。姐姐，别说妹妹不帮你，世子说了，只要你愿意回头，侯府会给你一个贵妾之位。沈婉婉，你自己都不过是个侍妾，哪里来的脸在嫡姐面前指手画脚？就是，顾世子也够不要脸的。玉琪都要嫁人了，他还这般羞辱人。沈玉筝，等那武夫把你折磨得人不似人鬼不似鬼的时候，你再后悔就迟了。到时候再想在镇南侯府求一个妾室之位，都未必有了。圣旨到！怎么会有圣旨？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太傅嫡女沈氏玉筝，秀外慧中，温良敦厚，特赐婚于骠骑将军秦昭，着礼部则即期完婚，钦此。原本就已定了亲，皇上竟又亲自下旨赐婚，除了沈大小姐，谁家贵女还有这份荣耀？臣女领旨谢恩。沈大小姐好福气，昨日骠骑将军在宫中专门用军功求一旨赐婚，这般用心，想必是极看重大小姐。皇上知晓将军心意，龙颜大悦，特赏玉如意一对，明珠一束作为贺礼，给大小姐添妆。圣旨已宣，老奴便回宫复命了。愿沈大小姐与将军琴瑟和鸣，白首偕老。哎呀，刚才还不知道谁说人家武夫不知道心疼人，可是人家骠骑将军转头就求了赐婚圣旨，还有皇上的赏赐，这哪家求娶有这样的面子？听说那聘礼里面还有一对活雁，这天猎到活雁不知道有多难。那种靠着手段替嫁才能嫁进府的妾室，怎么会明白这种被人爱惜尊重的感觉啊？笑死人了！你们给我等着！走。世子要去清风巷那里，把马车赶到角门去。世子说不许让人知晓。清风巷那位如今有了身孕，可惊扰不得。好大的胆子！你们在说清风巷里有谁？夫人饶命，小的只是跟车的，什么也不知道。不说，拖出去卖了，卖到小房馆去，看你的嘴还有没有这么硬。夫人，我说。
是世子爷在清风巷置了一处宅子，里面养着一个女子，听说有了身孕，别的小的就不知道了。夫人，查到了，说清风巷的女子叫清河，是来进京为父申冤的，厄运在世子的马车前，被世子救下了。倒是同画本里那些个英雄救美的故事相同。那清河以身相许，现下已有了身孕，世子如今正打算抬她进府。大小姐，沈婉婉那边有动作了。说仔细些，她今日回府便命人四处打听，查到了清风巷，那里住着个女子叫清河，是顾启安养的外室，已有身孕，顾启安正张罗着要抬她进门。清河，上一世我与顾启安成亲后，他那的妾室里就有这个清河最为受宠，为他生了3个孩子。倒是我高看顾启安了，还以为他娶了沈婉婉会有什么不同，如今看来，不过是将我上辈子走过的路，换个人再走一遍罢了。给我砸了这院子！这狐妹子敢勾引夫君，给我狠狠打她的脸！你是何人？为何闯我家院子？我何时勾引你张军？我张军是镇南侯世子。贱人，世子何时成了你夫君？你连侯府大门都没进过，怎么好意思说他是你夫君？你一个外室，也配在我面前嚣张？你们胆敢动我，我可是世子心尖上的人，还敢胡乱攀扯？谁知道你是哪里来打秋风的？敢栽在世子头上，敢攀污世子名声，不要脸的狐狸精！血，夫人流血了！你们在干什么？清河，夫君救我！他们冲进来要打杀妾身，我肚子好疼啊！夫君救我！快叫大夫！孕亲初期，醉忌冲撞，怎能与人厮打？这太不小心了。我的孩子，不如让我吊死，随他一同去了。清河，别这样，等你养好了，我们还会再有孩子的。是妾身的错，名不正言不顺，难怪你夫人打上门来，都是妾名不好，只配做一个外室。只可怜我保不住我们的孩子。你放心，我会让你光明正当的进门，我会给你做主。你敢害死我的骨肉？沈婉婉，你不过一个侍妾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你居然敢打我！你答应过我会娶我为妻，结果进了府我却只是个妾。你说了心里只有我一人，如今却在外面养了外室，还有了外室子。顾倩，你对得起我吗？若不是你，我怎会在朝中被人弹劾？如今仕途受阻，全拜你那个换嫁的主意所赐。当初说好了万无一失，玉贞也会嫁进侯府，太傅嫡女为我夫人，太傅自然会助我一臂之力。可如今啊，太傅与他的门生处处与我为难，连朝中那些武将也都是秦昭的人脉，也在暗处给我使绊子。你可知我因为你失去了什么？
如今你还敢来欺辱清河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今日便禀明母亲，将清河抬进府里做贵妾。从今往后，你每日去给她请安侍候吧。你敢这样欺辱我？我可是太傅的女儿，你为了一个犯官之女如此对我，是我无用，不能为父起深冤。清河，你怎么出来了？外面风大。可是父亲是冤枉的，为何这位姐姐要这般对我？父亲，我还是别进府了。我犯官之女的身份，如何敢踏进侯府的门？放心，有我在，谁敢欺辱你？母亲，儿子今日便要抬清河入府为贵妾。也罢，既如此，就让他进府吧。镇南侯府又闹笑话了，快说快说！外史，世子养的外史被太傅府庶女堵上门打得小产，世子急了，隔天就把人抬进府做贵妾。那庶女当初使尽手段替嫁，以为抢了门好亲事，可不是吗？结果呢，夫君在外偷吃不说，还光明正大的领回家。哼，都是报应。谁让他当初非得抢嫡姐的婚事？可不是嘛！真以为那世子是个什么香饽饽不成？如今那世子的后院简直是6国大风向，两个妾母每日斗得不可开交，热闹极了。好家伙，瞧瞧太傅府嫡女出嫁这排场，那嫁妆前头几台可全是御赐之物。秦将军用军功裘来赐婚不说，皇上又亲赏天妆。若我出嫁能有这半份排场便好了。沈玉珍也是因祸得福，秦将军哪点不比那侯府世子强？我这侄儿一直不愿成亲，上回太傅要嫁庶女，他虽不喜，但念着太傅对他有恩，也应了。没想到阴差阳错，如今娶的人是你。他那日连夜进宫求赐婚，本宫是看在眼里的，想来是爱重你的缘故。以后你们必定美满，到时候生儿育女，本宫这姑母也放心了。皇后娘娘说的是，瞧这小两口，脸都红到脖子根了。秦将军战场上威风八面，在夫人面前倒像个毛头小子了。趁皇后娘娘高兴，臣妇斗胆，不如给我们世子也赐门婚事吧。最近世子闹的也不太像话。世子夫人未进门，妾室倒是一堆，还闹得巷头街尾都知晓了。所以臣妇想着求皇后娘娘帮着赐婚，等有了正经夫人，内宅便能管起来了，一切便都好了。虽说世子荒唐了些，但镇南侯府的门第摆在那儿，嫁进去就是未来的侯夫人，倒也是一门好亲。侯夫人，夫君平阳伯初入京城，府上有个女儿，若不嫌弃，愿与世子结亲。平阳伯府家风清正，能同谢家结这门亲，也是我们侯府的福气。既如此，本宫便成人之美，口头为两家赐婚，择吉日便成亲吧。世子，沈姨娘说她心口疼得紧，求您过去看看。世子，清河姨娘说上次小产落了病根，今夜腹疼不止，求您快去。我去看看。世子，刚拜了堂，入了洞房，那边2位姨娘便身体有恙，实在太巧了些。既然我入了府，内宅之事便该由我这主母来管，这是主母的职责。世子留步，让妾身替你去看看。带上手脚麻利的。是。跟我来。将他们都拖出来。你干什么？我心口疼，该叫世子来看看。肚子疼，世子救
打！明知主母主君今日成婚，还敢做这狐媚之事，该不该打？拖去祠堂，让他们抄经静心，好好反省。世子，快去看看吧！沈姨娘被打了板子，又跪祠堂，刚才流血不止，说是小产了。才1个月出头，最是娇嫩的时候，哪里经得住板子和长跪？家门不幸啊！我们侯府连失2个孩子，这到底是造了什么孽？从今日起，主持钟会还是由母亲来吧。世子夫人也需修身养性，好好静一静。一不错，步不错，怎么就到了如此地步？若我当初娶的是玉渊，现在是不是一切都会不同？新婚夜见血可真晦气，主母一进府当晚便让妾落了胎，传出去也是个丑事。前头清河姨娘那个没保住，如今这个又没了，咱们侯府今年折了2个未出世的哥了。先是替嫁闹得满城风雨，后脚又偷偷养外室，世子自个儿就没安生过，后院能太平，迟早得出大事。这个好看，衬你。雨峥，世子让开些。我夫人如今有孕在身，可别冲撞了。你居然有了他的孩子！我与夫君有孩子，与世子何干？你怎么会喜欢他这样的人？他一介武夫，怎么能配你？顾齐安，我忍你很久了。打得好，人家郎才女貌，夫妻恩爱，轮得到你来嚼舌根？原来他心中早有他人，难怪如此对我。夫人慎言，我与世子从无瓜葛，不过是他一味纠缠罢了。我与夫君夫妻情深，与他绝无任何旧情。他这样的性子，夫人好自为之吧。夫人，咱们回府吧，我要受累。原来不是所有男人都如此，是我嫁错了人。你进门半年未有身孕，2个姨娘也没动静，侯府不能无后。身为正室，理当大度些。若你不能为侯府开枝散叶，自然应由扒人来。所以世子便又要纳一房妾室。不孝有3，无后为大，此事已定，你不必多说。小姐，大夫请来了。大夫，我进门半年未孕，请您替我看看，到底是何缘故？夫人，您这脉象巨寒亏损，恐是茶水里长期被人下了伤身子的药。这茶是沈姨娘每日来敬的。带人去沈氏院子。沈姨娘，你每日给我敬的茶里放了什么？你总算发现了。是世子说的，世子说，只要我生下侯府子嗣，你们谁也别想
子药，那是绝子药，这个侯府谁也别想上，谁也别想！小姐，镇南侯府欺人太甚，咱们这就回平阳伯府，求老爷为您做主。平阳伯上奏弹劾。镇南侯世子顾其安宠妾灭妻，纵容妾室毒害正室，致正室绝嗣，德行有亏。圣上着令，平阳伯嫡女谢氏与顾其安和离，即日生效。钦此。臣女叩谢皇上恩典。是朕失误，我已将他押入小佛堂。世子，你口口声声说被他人所误，殊不知是你误了这一院子的人。最该遭报应的那个人是你。镇南侯世子顾其安德行有亏，屡遭弹劾，办差不力，圣心不悦，即日起撤除世子之位，由庶出次子袭爵。钦此。你身子不好也是徒添烦恼，我已上表告老，陪你去江南老宅养病。我费尽心机抢来的婚事，抢来的男人，不过是一场笑话。不好了，沈姨娘上吊了！世子，老夫为诸位姨娘诊过脉了，无一人有孕。刚才查过世子脉象，发现世子似乎也被人下了绝子药，与诸位姨娘所中之毒同出一拳。沈婉，是他也给我下了药。沈婉婉给我下了药，我这一辈子不会有子嗣了。若当初我娶的是玉章，他肚子里的该是我的孩子。公子您在哪儿？那是什么？是不是前世子？公子落水身亡了。镇南侯府的气数尽了，把盯着那边的人都撤回来吧。好，不愧是我儿子，如此活泼，长大了必是一个小将军。到时候便由夫君教他骑马射箭，教他做一个顶天立地的好男儿。雪落尽了，来年开春便是另一番光景了。